大家好，今天我们聊一聊哮喘治疗中一个经常被误解的话题——吸入激素。一提到激素，很多人，尤其是哮喘患儿的家长，就特别紧张，担心激素的副作用，甚至宁可让孩子喘得厉害、难受，也不用激素。今天结合最新的临床指南，我来帮大家彻底解开这个心结。首先，我们讲的哮喘激素，它一般是吸入激素，跟传统的口服激素或者静脉注射激素完全不同。根据25年接纳全球哮喘指南建议，吸入激素是哮喘治疗的基石药物，它就像一把精准的灭火器，直接它喷到你的气管里面去，也就是喷到你这个发炎的位置，快速缓解炎症，改善咳嗽啊、胸闷、喘气、气短之类的症状。就比如氟利卡松、布利奈德等等这些常用的吸入激素，每次剂量仅为微克级别，只有口服激素的1%，并且像这种药物它吸入之后90%是在气道发挥作用，极少数进入你的血液循环。所以大家担心发胖啊、激素导致的骨质疏松、长得慢等副作用，只要你是规范的使用，不是大剂量的落用，发生风险是很低的。但是要注意，虽然全身副作用很低，仍然有可能出现一些局部不良反应。因为你像这个药，它直接喷到嘴巴里面，可能这个药停留在这个地方会导致声音嘶哑、咽喉部不舒服、长口腔念珠菌等等。但是你吸了这个药之后，你及时漱口，把这个脸洗一下，就可以有效减少这些激素对局部的不良反应。更重要的是，指南明确指出，吸入激素不仅用于控制症状，还推荐低剂量的吸入激素一定要联合贝塔受体激动剂，像福摩特罗一类的，作为急救时候首选药物。这种双管齐下的策略可以有效减少急性发作风险，甚至降低急诊住院的风险。但是哮喘急性发作期间或者重度哮喘，有人气道痉挛非常严重，你喷这个药根本就没有用，这时候赶快打110到医院给你输静脉激素，缓解的更快。话说回来，如果因为害怕使用激素拒绝治疗，哮喘会反复发作，导致气道慢性炎症，甚至引发气道重塑，长期损害肺功能，还可能增加肺气肿、肺心病等风险。所以简单一句话说，你用药的好处是远远大于它的坏处，只要你正确正规的规范的使用这个药物。所以按照指南来说，你一定要每天坚持使用吸入药，同时用药之后要漱口，减少它的副作用。第三，你要定期随访，你不能长期用这个药就不管它，自己在家想用就用，一定要调整方案，特别是儿童患者。对于小孩子、儿童患者，家长不要过于担心。指南明确指出，规范使用吸入药物对小孩子的生长发育影响很小，但是你在使用的过程中依旧要监测小孩子的生长发育，如果出现问题，及时跟医生沟通就可以了。科学用药才能让哮喘不再捣乱，不要被激素吓跑了。规范治疗是守护呼吸健康的关键。如果你想了解更多的哮喘科普，关注我，我们下期接着聊。